我心里的美好生活，就是可以跟最爱的兄弟们在一起干一杯。我眼中的美好生活，就是和兄弟们在舞台上高歌，活在当下。对我来讲，美好的生活很简单，知道今天的自己比昨天的自己更有进步。有珍惜的家人，热爱的工作，交心的兄弟，以及健康的身体。我眼中的美好生活就是知足常乐。我眼中的美好生活就是吃得饱、睡得好、天天开心、工作顺利。